大量粉丝的爱情动作片模特，却被全身赤裸地悬挂在森林深处，床边遗留的手铐、断裂的舌骨、垫子上残留的不明液体，究竟是精心策划的谋杀，还是一时失控的意外？在这座偏僻的乡村别墅里，到底隐藏着怎样不为人知的秘密？欢迎来到 X 解密局。2022年6月18日清晨，日本茨城县警方接到报警电话，2名露营者在森林深处发现了令人毛骨悚然的一幕。警方不敢有丝毫松懈，立刻在现场周边拉起了警戒线。只见茂密的树林间，一具完整的女性遗体全身赤裸地被吊在树上，皮肤发黑且严重肿胀，颈部留有清晰的勒痕。现场没有任何能证明身份的证件与个人物品，浓烈刺鼻的腐臭气味让多名警员出现了强烈的生理不适。警方第一时间将遗体送往法医机构进行尸检。6月21日，尸检报告正式出具，这份报告也成为了整起案件的核心关键证据之一。报告显示，死者左侧舌骨出现粉碎性骨折，该部位是位于舌根下方的 U 型小骨，这类损伤只有在颈部遭受极强外力时才会形成。结合现场遗留的恶痕，法医最终判定死因为徒手扼颈导致的窒息，同时还检测出死者在生前曾遭受过虐待。根据遗体腐烂程度与人体组织变化，推断其死亡时间大约在2周前。由于无法确认死者身份，警方对外公布了其体貌特征：23岁左右，面部有一颗特征明显的痣，牙齿排列有着独特标记。公告发布后，不少民众向警方提供线索，表示这些特征与知名成人模特星野里奈高度吻合。警方联系其家属后得知，家人早已在6月8日向东京警方报案。星野里奈自6月5日离家后便彻底失去联系，家属提供的体貌特征与失联时间均和尸检结果高度匹配，最终通过 DNA 鉴定确认，死者正是23岁的星野里奈。确定死者身份后，警方将调查重心转移到他的失踪行踪上，侦查人员调取了星野里奈离家后的所有公共监控录像。在 JR 水户站北口的监控画面中发现，6月5日上午10点，星野里奈坐上了一名男子的汽车，这也是他最后一次出现在监控画面里。警方通过车辆登记信息，锁定车主为33岁的上班族三平博信，其名下的别墅恰好位于茨城县日立大崎市，也就是遗体发现地的附近区域。6月14日，警方在三平博信的别墅内将其抓获，涉案罪名为涉嫌绑架。面对审讯，三平博信承认与星野里奈见过面，却对他的下落声称毫不知情。警方随即对别墅展开全面搜查，在地下室找到了关键物证，房间内摆放着一张床，床头固定着手铐，床垫上检测出疑似润滑剂与干涸体液的不明痕迹，同时还在其住所搜出数十张云野里奈的露骨照片与视频，画面中存在施虐等相关行为，视频里的男性经辨认正是三平博信本人。尽管现有证据指向性极强，但案件侦查仍面临2大难题：一是三平博信辩称所有拍摄行为均为双方自愿，没有直接证据能证实存在非法拘禁或谋杀行为；二是别墅周边属于偏远乡村，监控设备极少，无法还原星野里奈进入别墅后的具体行动。此外，星野里奈的父亲表示，从未听女儿提起过三平博信，两人看上去并非朋友关系。那么他们究竟是如何相识的？彼此又有着怎样的人生经历呢？1999年，星野里奈出生在东京一个条件优渥的中产家庭，是家中3姐妹里最小的孩子。里奈的父亲任职于外资制药企业，工作稳定且社会地位较高。母亲长相出众，身材高挑，五官精致，这份出众的容貌也遗传给了3个女儿，姐妹3人都生得清秀可爱。童年时期的里奈是众人夸赞的优秀女孩，性格虽有些内向腼腆，却待人友善。身高比同班同学略矮的她自带萝莉气质，是校园里备受关注的人物。小学毕业后，星野里奈考入赤坂区口碑颇佳的私立女子学校山协学院，这所学校的毕业生大多能顺利考入重点大学。里奈的求学之路看似一片光明，可毕业后，她的人生轨迹第一次出现转折。她没有像同学那样升入大学，而是报读了一所职业学校的医护专业。即便如此，他也没读多久便选择退学。退学后的星野里奈开始放纵自己，踏入了成人行业，这也成为他人生的重要分水岭。起初，他在东京的夜总会从事陪酒工作。2019年初，他成为西川口新红宝石泡泡浴店的工作人员，艺名梦乃。日本的泡泡浴除基础洗浴服务外，还包含部分私密服务。里奈凭借出众的外形与性格优势，迅速成为店里的红牌，甚至一度冲击花魁，成为泡泡浴行业小有名气的从业者，拥有一批忠实顾客。
按理说，星野李奈家境优越，本不该为了金钱踏入这个行业，没人知晓他为何做出这样的选择。但从这时起，李奈就像一匹脱缰的野马，奔向了愈发狭窄的人生道路。他沉迷于东京的夜生活，频繁出入牛郎店，享受被帅哥环绕的陪伴服务。没过多久，他就搬离父母家，住进了东京的红灯区。据传，当时他的同居男友正是新宿歌舞伎町某俱乐部的知名牛郎。李奈在牛郎店的消费数额巨大，有报道称他一晚的花费超过80万日元，因此他只能依靠成人行业的收入支撑开销。2021年左右，星野李奈与同居男友分手，搬回父母家中居住，可他并未就此脱离成人行业，反而彻底扎根其中。一名玛丽酱在业内拥有一定名气，网友在日本某匿名论坛上发现，玛丽酱的面部质、牙齿特征与星野李奈完全一致，仅眼部特征存在差异。外界推测他曾做过眼部整形手术，这一猜测发酵后，玛丽酱的相关影片被全网下架，进一步证实了两人就是同一人。他通过平台宣传作品，与粉丝互动，并寻找拍摄搭档，而这种网络社交方式让他进入了三平博信的视线，也为后来的悲剧埋下了隐患。1988年9月，三平博信出生于日本福岛县郡山市，是家中长子，父亲是大型企业的工程师。因工作调动，他在幼儿园时期便跟随家人移居美国，直到小学6年级才回到日本。童年的大部分时光都在海外度过。回到日本后，他进入当地初中就读，凭借极强的适应能力快速融入集体。在朋友眼中，他性格开朗，完全没有海外生活带来的违和感。三平博信家境富裕，接受的是顶尖的精英教育。高中毕业后，他再次前往美国攻读大学。母亲对他的教育极为上心，在抚养过程中尽心尽力，格外用心。而他的父亲则性格怪异，邻居回忆曾多次在深夜听到其家中传来物品摔碎的声响。或许正是这样的家庭环境，让三平博信的性格逐渐变得扭曲。据悉，他成年后性格变得十分暴躁，这种倾向在步入社会后逐渐暴露在众人面前。在外人看来，三平博信是典型的人生赢家。因多年在美国生活，他练就了流利的英语。进入职场后，这份语言优势让他远超同事，年纪轻轻就获得晋升，拿着高薪，深受公司认可。20多岁时，他与高中同学结婚，妻子温柔漂亮，两人的婚姻在外人眼中十分美满。2016年11月，三平博信在茨城县日立大崎市买下一栋别墅，与妻子一同搬入居住。邻居经常看到两人在露台喝茶聊天，相处融洽，堪称模范夫妻。可这份看似完美的生活背后，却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搬入别墅大约半年后，三平博信的妻子突然提出离婚，背后的原因竟是发现丈夫有多次犯罪前科。2016年至2017年间，三平博信曾3次被捕，且均为针对他人的暴力犯罪。2016年1月，他在日立市因袭警被捕，尽管被袭警察仅受轻伤，但他拒不认罪，最终在家人的多方运作下，没有受到任何实质性处罚。2017年1月17日，他在街头强行抱住一名26岁女性，并将其推倒，导致对方住院3周才痊愈。1月25日，他再次从后方扼住一名32岁女性的脖子，将其拖拽倒地并实施殴打。后2起案件的受害者都是陌生人，是他随机挑选的目标。尽管犯罪情节恶劣，但三平博信却多次逃脱法律制裁。据悉，其父亲向受害者支付了巨额和解金，让他免于被起诉。可金钱无法挽回他的婚姻，妻子得知真相后，毅然选择离婚。离婚后的三平博信于2017年12月从原公司辞职，搬至神奈川县南足柄市，随后入职当地大型企业富士胶片公司，担任主管级职位。进入新公司后，三平博信的品性依旧没有改变。据报道，他在工作中频繁刁难同事，言行举止极其恶劣。而在私人生活里，他开始通过网络寻找成人影片模特，满足自己的特殊癖好。三平博信通过网络发现了星野李奈，此时李奈正通过网络宣传作品寻找合作搭档。他以粉丝的身份给李奈发送私信，言语间满是对其作品的喜爱，装作单纯无害的样子，让两人慢慢建立起信任。2022年3月，两人约定线下见面。这次会面究竟发生了什么，不言而喻。而正是这次接触，最终让李奈付出了生命的代价。2022年6月5日，星野李奈与三平博信第2次约定线下见面，此次目的是商谈影片拍摄的合作细节。当天上午，仍和父母同住的星野李奈告诉家人，自己只是出门见一位熟人，简单小聚后晚上就回来。随后他精心打扮后离开了家。上午10点，星野李奈抵达 JR 水户站北口，与
与三瓶博信碰面。这段路面监控也成为警方确认两人接触的关键证据。之后，三瓶博信将星野里奈带到自己位于茨城县日立大崎市的别墅。这栋别墅地处偏远乡村，周边住户稀少，只有几户老人居住，成为了三瓶博信实施犯罪的隐蔽场所。关于别墅内发生的具体情况，警方没有获取到直接的现场证据，但根据尸检报告与物证线索可以确定，拍摄过程中发生了恐怖的事情。可三瓶博信却声称，所有拍摄行为均为双方自愿。拍摄结束后，他将星野里奈送到了附近的一家商店，此后便再无联系。但这一说法没有任何证据支撑。警方走访了该商店及周边居民，无人见过星野里奈，商店的监控也没有拍到他的身影。三瓶博信的供述存在明显漏洞。面对警方审讯，三瓶博信始终否认自己与星野里奈的失踪有关，仅承认两人见过面并合作拍摄影片。警方对别墅展开全面搜查，虽然没有找到星野里奈，但搜出了他大量露骨的照片和视频，以及手铐、床垫上的不明体液等关键物证。随后，警方组织警力对别墅周边进行地毯式排查。6月18日，警方在别墅附近的森林深处找到了星野里奈，遗体全身赤裸被吊在树上，已经高度腐烂。法医立刻开展尸检工作。6月21日，尸检报告出炉，确定死因为徒手扼颈窒息，死亡时间约为2周前，与6月5日两人见面的时间高度吻合。所有线索都指向三瓶博信，他成为这起谋杀案的头号嫌疑人。尽管三瓶博信有重大作案嫌疑，但目前仍缺少有效的直接定罪证据。那么警方究竟如何才能将他绳之以法呢？其实从发现遗体之初，警方就开始构建完整的证据链，通过各项证据相互印证，逐步锁定犯罪事实。首先，监控录像确认了两人接触的起始时间。而三瓶博信的行车记录仪显示，6月5日当天，其车辆从水户站开往日立大崎市的别墅，之后多次往返于别墅与遗体发现地之间，行车轨迹与案发时间、地点高度吻合，直接证明三瓶博信有转移遗体的重大嫌疑。其次，别墅内的现场物证是还原作案过程的核心依据。警方在别墅地下室床垫上发现的痕迹，包含星野里奈的生物信息。同时在别墅内找到了里奈的头发、随身物品等残留痕迹，证明他曾在别墅内长时间停留。警方还在地下室发现一把沾有泥土的钉耙，经检测，上面的泥土成分与遗体发现地的土壤完全一致，证明这把钉耙曾被用于转移遗体或掩盖相关痕迹。第三，电子证据进一步坐实了三瓶博信的犯罪行为。警方对三瓶博信的手机进行数据取证，恢复了大量被删除的照片和视频。画面中，星野里奈被戴上手铐，被迫进行受虐等相关行为。视频拍摄地点经地理信息确认，正是三瓶博信的别墅地下室。同时，警方调取了两人的推特聊天记录，发现三瓶博信以合作拍摄为由邀约星野里奈见面，并未透露自己的犯罪前科，存在明显的欺骗行为。第四，尸检报告为判定犯罪手段提供了科学依据。法医出具的尸检报告明确显示，星野里奈的死因是左侧舌骨碎裂导致的徒手扼颈窒息，这类损伤不可能由意外造成，只能是他人故意施加外力所致。同时，尸检发现他生前曾遭受虐待，身体有多处淤伤，与别墅内拍摄的视频内容相互印证，证明他生前曾遭到三瓶博信的暴力对待。第五，证人证言与嫌疑人供述的矛盾，让三瓶博信的谎言不攻自破。三瓶博信辩称，拍摄结束后将星野里奈送到了附近商店，但警方走访了多名店主和周边居民，均表示没有见过星野里奈。其邻居也向警方证实，6月5日当天曾看到三瓶博信的车辆驶入别墅，之后便没看到车辆驶出，也没看到星野里奈离开。三瓶博信的多次供述前后矛盾，对里奈的下落、车辆行车轨迹等关键问题始终无法给出合理解释。9月9日，警方将案件及全部证据移交至日本检察机关。检察机关审查证据后，正式以谋杀罪、遗弃尸体罪对三瓶博信提起公诉，案件进入司法审理阶段。2026年3月10日，东京地方法院针对星野里奈绑架谋杀案作出一审判决。审判长中村正孝在法庭上宣读判决结果，尽管案件的具体作案动机与部分细节尚未完全明晰，但结合警方提供的监控录像、现场物证、尸检报告等多项权威证据，足以认定被告人三瓶博信实施了杀害星野里奈并遗弃尸体的犯罪行为。根据检方诉求，判处三瓶博信有期徒刑20年。这一判决结果为这起时隔近4年的案件画上了阶段性句号，也让星野里奈的家人得到了些许慰藉。
法庭审理过程中，三瓶博信始终没有对自己的犯罪行为做出完整真实的供述，依旧坚称部分拍摄行为是双方自愿，星野里奈的死亡是拍摄过程中的意外。但法院认为，三瓶博信有多次针对女性的暴力犯罪前科，主观上存在暴力倾向，且案发后实施了转移、遗弃尸体的行为，并非单纯意外。同时，其供述存在多处矛盾，无任何证据支撑，而警方提供的证据链完整且相互印证，足以证明其犯罪事实，因此法院对其辩解不予采纳。这起案件让一个23岁的年轻生命就此凋零。星野里奈作为独立成人影片模特，通过社交媒体寻找合作搭档，没有经纪公司的保护，也没有完善的安全保障机制，面对陌生的合作对象，无法提前了解其背景，存在极大的安全隐患。这起案件让日本社会开始反思，成人行业从业者的工作边界该如何界定？当双方约定的自愿合作被违背时，从业者该如何维护自身权益？社会又该为这些边缘行业提供怎样的安全保障？其次是日本司法体系的漏洞问题。三瓶博信在2016年至2017年间有3次暴力犯罪前科，其中后2起案件情节恶劣，却因家人支付巨额和解金而免于起诉，没有受到任何实质性法律制裁。这种用金钱摆平犯罪的现象，让他的暴力倾向没有得到及时纠正，最终酿成更为严重的谋杀案。案发后，部分公众没有关注案件的正义与否，从业者的权益保障，反而疯狂搜寻受害人的相关影片，质疑他为何选择这份职业，为何答应与三瓶博信合作，将悲剧的原因归咎于星野里奈自身。这类言论不仅是对受害人的不尊重，更是对其家属的2次伤害。事实上，无论从事何种职业，每个人都拥有基本的人身权利，不该成为暴力犯罪的目标。而社会对这类群体的偏见，也让他们在遭受侵害时更难获得应有的理解与支持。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感谢你的观看，下期见。